过几分钟后，我们就要开始今天的崇拜。愿上帝带领我们，让我们能够带着敬畏的心，也有欢喜快乐的心来亲近主。特别为我们能够进入大灾期后，让我们能够有与主同受苦的心志，让我们能够学习效法基督的样式，在旷野当中能够来亲近主，来朝见主，来敬拜主。让我们一起来为今天早上的崇拜来献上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感谢你，你是我们的主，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你用你大能的右手扶持我们，你是我们的坚固台，是我们的高台，是我们的力量和盾牌。艰辛来投靠你的，你必保守他十分的平安，因为他依靠你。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要献上感谢和赞美的祭。愿你悦纳我们在你面前的献上，让我们所献上的成为馨香的祭，献在主你的面前。也纪念没有办法来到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保守他们都十分的平安。他们无论在工作、读书或在任何地方，都护卫他们蒙恩。让我们今天早上的崇拜当中，所有需要用到的设备、器械、人员的运作、安排、行动，都能够顺利的运作。让我们能够在所行的事上荣耀见证主的圣名，也将最好的献在主的面前。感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弟兄姐妹，让我们预备心来参加今天早上的崇拜。弟兄姐妹平安。我们请安静心，让我们准备要开始今天的主日崇拜。请听上帝的话语，诗篇95篇6到7节。来呀，我们要屈身敬拜，在造我们的耶和华面前跪下。因为他是我们的上帝，我们是他草场的羊，是他手下的民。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慈爱的天父，今天是大斋节期第一个主日的主日崇拜。大斋期是我们基督徒纪念耶稣复活的救恩，反思信仰，同时强化主属灵的生命的时期。求主保守我们今天
整个主日崇拜从头到尾都顺利，开我们的耳朵，得到来自天上的信息。我们献上赞美，愿荣耀归给你。祷告不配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诗歌敬拜，心灵粮诗选67首，你真伟大。我们一起来敬拜，请起立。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使徒信经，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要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荣耀颂。你
起应文，今天的起应文在诗篇91篇1到2节以及9到16节，在旧约的620页。由我来诵读上半节，弟兄姐妹诵读下半节。住在至高者隐秘处的，我要论到耶和华说，耶和华是我的避难所，祸患必不临到你，因他要为你吩咐他的使者，他们要用手托着你，你要踹在狮子和蟒蛇的身上。上帝说，因为他专心爱我，我就要搭救他。他若求告我，我就应允他。我们一起来，我要使他主享长寿，将我的救恩显明给他。公祷，我们为以下的事情一起来祷告。第一件，我们为西非的国家贝南祷告。贝南这个地方原名叫做达和美，以前的政权分成3派，那因为内斗的关系，所以呢政权也不断的更替。我们为贝南这个国家祈求基督的信仰能够进入生活文化当中，让国家的百姓能够更认识耶稣基督信仰来祷告。我们也为我们卫理公会南教区永康卫理堂石正瑜牧师祷告。目前这个教会的聚会人数大概是20到23个人左右。那我们为教会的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得人，牧者同工身心的健康来祷告。我们也为世界战乱之地求平安，求主止息中东还有俄乌战争的战火和冲突，愿和平与平安早日降临。愿主安慰各地受苦的人民，医治他们身心灵的伤痛，将主的平安与恩惠赐予他们。同时，第4点，我们也求主赐福，并带领我们教会在新朋友的跟进行动当中，满有智慧以及恩典，来为主做出美好的见证。弟兄姐妹，我们一起同诵主祷文。在天上的父，愿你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别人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今天的经课在路加福音4章以及罗马书10章，我们请赵鼎弟兄为我们来攻读。经课第一处在路加福音第4章1到13节，教会新约圣经66页。路加福音第4章1到13节。耶稣被圣灵充满，从约旦河回来，圣灵将他引到旷野，40天受魔鬼的试探。那些日子没有吃什么，日子满了，他就饿了。魔鬼对他说：“你若是上帝的儿子，可以吩咐这块石头变成食物。”耶稣回答说：“经上记着说，人活着不是单靠食物，
乃是靠上帝口里所出的一切话。魔鬼又领他上了高山，霎时间把天下的万国都指给他看，对他说：这一切权柄荣华，我都要给你，因为这原是交付我的，我愿意给谁就给谁。你若在我面前下拜，这都要归你。耶稣说：经上记着说，当拜主你的上帝，单要侍奉他。魔鬼又领他到耶路撒冷去，叫他站在殿顶上，对他说：你若是上帝的儿子，可以从这里跳下去，因为经上记着说，主要为你吩咐他的使者保护你，他们要用手托着你，免得你的脚碰在石头上。耶稣对他说：经上说，不可试探主你的上帝。魔鬼用完了各样的试探，就暂时离开耶稣。经课第二处在罗马书第10章8节后到13节，教会圣经新约173页。这道离你不远，这正在你口里，在你心里，就是我们所传信主的道。你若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上帝，叫他从死里复活，就必得救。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经上说，凡信他的，必不致羞愧。犹太人和希腊人说，并没有分别，因为众人同有一位主，他也厚待一切求告他的人。因为凡求告主名的，就必得救。以上是神的话。今天的正道经文在《生命记》26章1到11节，在新约圣经197页。在旧约的197页，《生命记》26章1到11节。你进去得了耶和华你神所赐你为业之地居住，就要从耶和华你神赐给你的地上，将所收的各样出熟的土产取些来，剩在筐子里，往耶和华你神所选择要立为他名的居所去。见当时做祭司的，对他说：我今日向耶和华你上帝明认，我已来到耶和华向我们列祖起誓应许赐给我们的地。祭司就从你手里取过筐子来，放在耶和华你上帝的坛前。你要在耶和华你上帝面前说：我主原是一个将亡的亚兰人，下到埃及寄居，他人口稀少，在那里却成了又大又强、人数很多的国民。埃及人恶待我们，苦害我们，将苦工加在我们身上。于是我们哀求耶和华，我们列祖的上帝。耶和华听见我们的声音，看见我们所受的困苦、劳碌、欺压，他就用大能的手和伸出来的膀臂，向大可畏的事，以神迹奇事，领我们出了埃及，将我们领进这地方，把这流奶与蜜之地赐给我们。耶和华呀，现在我把你所赐给我们的，赐给我们地上出熟的土产奉了来。随后你要把筐子放在耶和华你上帝面前，向耶和华你的上帝下拜。你和利未人，并在你们中间寄居的，要因耶和华你上帝所赐给你和你家的一切福分欢乐。接下来我们请诗班献诗。今天的诗歌是《归家》。
们谢谢诗班为我们献上宝贵的祭。以下时间，我们交由本堂的陈伟文牧师来为我们证道。今天所传讲神的话语的题目是“记得你是谁”。我们请陈牧师。归家，记得要回家。教会是上帝的家，是上帝荣耀的居所。所以，当我们来到神的家的时候，让我们好像那样的回家一样，回到自己的家，是一个何等美好的事。以前我们有一位姐妹，她这样说：“她说，在教会里面，我常常跟弟兄姐妹一个礼拜最少见面一次，有时候次数多到甚至比我自己的亲人还要更密切、更密集。有时候跟家人不见得一个礼拜见到一次面，但是每个礼拜我都跟我的属灵的家人见面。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上帝属灵的家当中，跟我们的弟兄姐妹一起来敬拜上帝，这是何等美好的事！当我们能够来领受上帝丰盛恩典的时候，让我们也记得还有一些人，他们是在外流浪的，他们是在外面还没有回到家的。上帝的家永远为这些人来敞开，让我们也能够去找回那些失丧的人，回到上帝的家里来。愿上帝来带领我们。最近天气相当的变化，所以相信大家在这个我们的这个环境，或是我们的一些的这个天气当中，有很多人会有一些身体不适的情况，也会有一些的身体的不舒服。那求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注意属灵的健康的时候，我们也应当记得身体的健康。那当然，我们很注意身体的健康，也请记得要常常关心你的属灵的健康。有些人是只有注意属灵健康，但是没有注意身体的健康；有些人只有注意身体的健康，但是却忽略了属灵上的需要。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身心灵都能够强壮健康。愿上帝来带领。那最近大家可能会知道，我们现在开始大斋期，进入大斋期当中，所以我们有这个很多人开始会也有禁食，或者是有一些的行动，让我们能够在大斋期当中能够来经历过。好，所以在大斋期当中，让我们能够学习怎么样与主一同来进入这样的一个时间里面。好，所以可能有人开始会注意到这个饮食上面的部分。那当然，如果各位常常有经历到外食，或者是去外面买便当，或者是去做这些的这个去外面这个买东西的时候，可能会注意到我们现在的物价渐渐的往上涨了。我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吃这个海产粥啊？我也蛮喜欢的。那我昨天听有一个姐妹讲，她说以前在这个东港还没有那么样的兴盛的时候，很多人都会跑到林边去吃这个海产甚至去吃这个海产粥，他们觉得非常的美味跟好吃。那请大家看一下，物价涨了之后，海产粥会变成这样哦。有看到吗？有鱼对不对？有没有鱼？有哦。有没有虾？有哦。有螃蟹哦，有。可是那个情况变成是这样了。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也许我们可能会发现物价渐渐的涨了，但是让我们在大斋期当中另外学习一个功课，除了我们要学习在一天可以有一餐的进食，让我们能够因着这样去这个控制我们的身体，不要有太多的欲望以外，另外一个要学习的功课就是简单的生活。亲爱的弟兄姐妹，大斋期不是只有叫我们进食，不是只有叫我们要受苦，另外一个学习的功课就是过简单的生活。因为我们现在的太多的消费，太多的消耗，让我们现在变成一个不简单的生活。很多时候我们可能常常会需要很多，想要很多，但是我们却没有减法，没有去减掉那个生活上的需要。所以今天早上我看到一个新闻，心里相当的惊讶他说我们的身体上，我们每一个人身体上或多或少都有所谓的叫做塑胶微粒
听得懂那个意思吗？就是我们身体里面都会有塑胶。他说，甚至多到什么？他说可以这个收集起来，一个人身体上的塑胶收集起来，可以做成一只那个塑胶汤匙。你知道，所以其实我们每一天都在吸收这些的塑胶的东西在我们的身体里面。为什么？因为我们已经离不开这个东西了。我们出去外面买东西，去外面消费的时候，都一定会有塑胶袋，或者是有吸管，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这些东西，而这些东西正在一直不断的让我们的身体受到伤害。所以有很多人比如说这个它上面的报道说，有很多人比如说血管的问题，或者心脏的问题，或是有种种的甚至这个脑部的问题，有很多都跟这些的塑胶微粒很有关系。上帝帮助我们，上帝给我们人有一个重要的责任，就是要管理他所造的一切。所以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也在大灾期的时候学习管理你的生活，让你的生活是简化的、减速的，是减掉这些的伤害的，让我们可以去学习这样的功课。但是牧师要跟大家讲一个很好笑的事情这个当然也是我们需要把这个文化能够继续的来扩展。有一次我带着便当盒然后去这个光华夜市要去买饭、买东西，买吃的。好，结果当我去店家的时候，我把这个便当盒放在店家的这个桌上，说请他装在这里面。结果那个店家他说：“对不起，我不会装，因为我都是装在那个塑胶的那个袋子里面，要不然就是装在便当盒里面，我不会装这个你带来的这个便当盒。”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其实每一个地方都要互相的配合。除了我们要开始减速以外，也要希望能够让这个店家能够习惯运用这些环保的东西。要不然的话，我们的地球可能每一天都会产生非常多的那些的不好的东西，也影响到我们的身体。愿上帝来带领我们，让我们善尽管家的职分，减少这些的不必要的浪费，减少这些不必要的这些的支出，让我们能够学习过简单的生活。这也是大灾节期要给我们的一个提醒。好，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进入我们的心中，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让我们举起圣经，我们宣告这样的祷文，我们一起念：请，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我们的大灾期是从3月5号一直到4月19号，这当中有40天的时间，让我们可以进入这样的一个时刻。但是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礼拜天是不算的。所以礼拜天你可以吃早餐、午餐、晚餐，3餐都可以吃，什么都可以吃。但是如果假设你要开始我们配合这样的一个行动，希望我们每一天要有一餐的进食的话，除了礼拜天除外所以礼拜天你可以大量的去寻求你要吃的东西，没有关系，但是还是要节制还是要节制。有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节制。好，所以大灾期从3月5号一直到4月19号这一段时间当中，有40天的时间是让我们进到这个时刻。这个时刻让我们一同跟耶稣基督进到旷野里去感受在旷野当中的生活，同时也让我们去学习怎么样去顾念那些贫穷跟需要的人他们的感受。很多时候我们丰富了，很多时候我们拥有很多的美好的事物的时候，我们忘记了过去是怎么样来经历的。所以我们常常会可能一有钱的时候，我们可能就大吃大喝，我们就享受，但是忘记以前是怎么样过生活。所以让我们可以在大灾节期的时候，也去体会跟感受在受苦当中的人。虽然我们不能跟他们一同受苦，但是可以稍稍去感受那个饥饿的感觉。当人没有饭吃的时候，当人有需要的时候，他的帮助在哪里？圣经里面，我们刚刚思会我们的这个读经员帮我们读到，耶稣在受试探的时候，当他40天禁食的时候，正在饿的时候，其实试探有可能就会来临。
很多东西会逼着你，让你觉得好像什么都可以，什么都行，而没有办法去节制。但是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就是当你在读圣经的时候，一定要懂得记得上下文在什么地方。有一个人他曾经做了这样的一个这个测试啊，他就把刚刚这个我们的读经员所读的一段圣经放在这个 Facebook 上面，然后它上面就写着：你若向我下拜，我就将这一切都赐给你。结果各位知道，收到很多的赞，收到很多的回馈，收到很多的这个回应啊，阿们，这是真的哦，上帝祝福我，我如果向上帝下拜的话，哦，这一切上帝都要赐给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有记得这一句话是谁讲的，知道吗？魔鬼讲什么？你若向我下拜，我就将这一切都赐给你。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是圣经上的经节贴上去就觉得哦，阿们，这是上帝的话。你知道有很多牧师也这样哦，有很多牧师也在上面按赞哦。所以千万不要以为这个牧师都在读经，其实有时候牧师不读经的话，他也忘记了这是谁的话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要小心跟谨慎。当我们在读圣经的话，要小心跟谨慎。所以大斋节期的时候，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有受苦的心志，也学习怎么样让我们的心灵也能够强壮跟健康。好，所以今天要特别跟大家来介绍这个东西啊。我想我们大家在每个月的时候，应该都会看到这个东西。那这个当然我曾经有讲过好几次啊。我提到这个事情，就是这个叫做祷告巾，这个是以色列人他们在祷告的时候，通常会披在头上或是披在身上的，但是很少人去注意到它下面的须须。这个须须就是这个衣裳的穗子，在以色列人的穗子上面，他们都会别上这样的蓝色跟白色相间的线，意思是什么？意思是要提醒以色列人说，要知道你是谁。当世界正在影响你的时候，你要知道你是谁，你是什么样的身份，要了解你是谁，你跟他们是不一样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喜欢看到，包括一些民间信仰的人，他们很喜欢这个，好像披个巾在身上，好像那个是一个这个装饰美的装饰或是好像看起来很敬虔庄重。因为牧师常常也会在穿大袍的时候会穿上圣带，所以很多人说哦，这个是一个很美的这个装饰品。其实它不是要来做装饰的，它要提醒跟告诉你，知道你是谁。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也许我们不是像犹太人一样要披这个祷告巾，但是我们也要常常记得知道我们是谁。如果我们忘记自己是谁的时候，容易在这个世界的洪流跟鸿沟里面，就会随波逐流，就会忘记了自己，然后甚至是跟所做的跟别人都是一样的。所以以色列人他们要常常记得自己是谁，他们知道自己的身份，他们知道他们是上帝的子民，所以他们需要常常用这个来提醒。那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用什么来提醒你自己？你用什么来提醒你自己？你是属上帝的人，你是基督徒，你是上帝的孩子，你怎么样来提醒你自己？好，所以今天的经文在申命记里面，如果各位有时间的话请欢迎大家来上我们的成人主日学。那也欢迎大家有机会来报名这个我们的教会的律本课程。但是律本课程是要党修的一定要先上红本才能上律本。好，但是要先跟大家讲，就是我们在圣经里面的前面的5卷书，通常大家都很熟悉，叫做摩西五经。那另外一个词叫做妥拉，妥拉的意思就是律法。好，所以申命记是摩西五经当中的一卷，是第五卷的书，是在以色列人要进这个迦南地之前，摩西的一个谆的教诲。所以申命记是摩西五经之一。那它的意思有重生的意思，要重生上帝的命令。那也是摩西在最后的时间，他给这些以色列人的忠告，要告诉他们说：你们要进去之前，你们要小心，要重新的再了解一下上帝的律法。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摩西五经当中，摩西这个老人家从上帝领受上帝的话，谆的教诲这些的以色列人，不要忘记。不要忘记，因为人很快就会忘记的。所以为什么要常常提醒？为什么要重申命令？因为人很快就会忘记。
上次我们有一个神学院的老师来做分享，不晓得大家还记不记得他讲过的一个经验？他说他在这个新加坡念书的时候，他这个受教于一个这个打拳的师傅。那这个打拳的老师傅常常都会谆谆的教诲，重复的讲同样的词。马步要蹲好，你的手要怎么放，常会讲这些。他觉得很烦，我都知道了，我已经知道了，不要再讲了。但是他说，当他回到台湾的时候，当他在运动的时候，当他在打拳的时候，他的耳边不断的回想起那个老先生，他的老师傅所讲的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为什么你要常常读圣经？为什么你要常常去重复的每个礼拜要来到教会里面？很多人说来教会很烦呢，每个礼拜都听同样的东西。亲爱的弟兄姐妹，因为它是帮助你，让你在什么都没有的时候，你还能够听到那个声音。当你什么都没有的时候，你能不能听到上帝不断的在告诉你，回家吧，回家吧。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常常听到上帝对我们的呼唤。好，所以圣经里面常常给我们提醒，就是上帝给我们再一次的机会。所以当我们犯罪得罪神的时候，上帝总给我们机会有悔改，但是要重新的再一次跟上帝有这样的一个立约。上帝告诉我们，不要忘记他的话，不要忘记他的吩咐，不要忘记他的提醒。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每次我们在读经的时候，每次我们在读上帝话语的时候，要常常记得我们跟上帝的约。所以各位知道，圣经里面有个东西很重要，知道它的那个常常出现的词，各位知道是什么东西，知道吗？约啊！圣经有什么？旧约、新约，对不对？每次上帝跟人见面的时候，常常会提到约，对不对？有没有看到彩虹？彩虹那个也是约，对不对？上帝跟摩西、跟这些的以色列人立约，上帝还有跟谁立约？跟大卫立约。上帝跟很多他的仆人立约，就是什么？要告诉他们，要记得你是谁。好，所以我们一定要常常腾出时间来朝见上帝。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常常忘记亲近上帝的时候，我们常常离上帝越来越远的时候，那么我们就离罪越来越近了。格里汉牧师曾经跟一个受洗的一个年轻人讲，他说这本书让你离上帝越来越近，离罪恶越来越远。但是如果你不要这本书，那你就会离上帝越来越远，而你离罪恶越来越近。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进入到与神这样的一个交通的时候，每一天的灵修或每一个礼拜来做礼拜的时候，要记得，当我们亲近上帝的时候，我们与罪就离得越来越远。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当人开始过好的生活，开始过美好的生活，开始过一些丰富的生活的时候，常常会忘记的。所以《生命记》里面为什么要有这一段，告诉我们、提醒我们要记得你是谁？我们来念一下第2节的地方。今天经文第2节的地方，我们一起念来：就要从耶和华你上帝赐你的土地上，将所收的各种出熟的土产取些来，盛在筐里，往耶和华你上帝所选择要立为他名的居所去。亲爱的弟兄姐妹，这句话好长，对不对？但是其实它里面在讲的很简单，就是告诉你什么？他说，当你去到这个迦南地之后，当你去到流奶与蜜之地的时候，你要记得把出熟的果子放在筐里面，然后又送到哪里？送到上帝为他的名所设立的居所，就是送到会所去，送到会幕去，送到圣殿去，在那里把这一切放到那个地方，把你所收的土产，你所收的出熟的果子放到那里。亲爱的弟兄姐妹，40年以色列人都在旷野漂流，好不容易他们能够有安居的所在，所以上帝吩咐他们说，当你开始过好日子的时候，当你过这些丰富的日子的时候，要记得把这些出熟的果子能够取出来。好，所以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出熟的果子代表什么？代表的是它是最好的，
最丰富的、最美的，要带到哪里？要带到上帝的圣所，要带到上帝的面前来献给上帝。好，各位知道，其实每次牧师要讲奉献的时候，其实心理压力都很大，因为怕大家会误会，是牧师又要叫人家奉献了吗？是教会缺钱吗？是不是又要叫我们要奉献什么？不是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告诉我们说，当你过好日子的时候，你要记得你要怎么样在上帝面前的回应。所以出熟的果子是我们对上帝恩典的回应，让我们能够回应。当我们过去不是过好日子的时候，但是现在已经能够这样子，我们要把最好的献在上帝的面前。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不是把最好的献在上帝面前，我们是把次好的拿给上帝。这个我家里面这个冰箱要坏了，送到教会去好了。这个电视要坏了，送到教会去好了。这个车子快要坏了，给教会收，给教会收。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知道我们在献的东西是什么东西？知道吗？我们献的东西是献那个次好的。但是我们要跟上帝要什么？上帝啊，把最好的土地赐给我；上帝啊，把最好的财产赐给我；上帝啊，把最好的职位赐给我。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跟上帝要最好的，可是我们常常跟上帝给什么？次好的，甚至是给不好的。没有关系，教会收了，他们会处理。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把出熟的果子献在上帝的面前？那个出熟的果子包括什么？当然有，这里提到的是种植在土里的这些的植物，或者是出生的这些的动物。如果换现在呢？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第一笔的收入，你所收到的，你在工作上所获得的每个月的你的收支、你的收入，你有没有把它成为出熟的果子献在上帝的面前？还是把给上帝的东西当作有一句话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听过，叫做嗟来食，知道吗？take 价，你知道你对上帝的态度，如果是拿去吃你要给你，亲爱的弟兄姐妹，那就不是出熟的果子。这样了解意思吗？如果你给上帝的态度是拿去吃，你要给你拿去吃，如果你的态度是这样，那么你献的就不是出熟的果子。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出熟的果子包括什么？我的初心，我的最早的用心是什么？我要给上帝什么？亲爱的弟兄姐妹，不是上帝要你的东西，而是那是你对上帝的恩典的回应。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今天这是一篇感恩的祷告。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圣经第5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5节，一起念来。你要在耶和华你上帝面前说，我主原是一个将亡的亚兰人，下到埃及寄居，他人口稀少，在那里却成了又大又强，人数很多的国民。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一个献上礼物的人，献上奉献的人，他在那里跟上帝的感谢的祷告。他说：“我的祖先原本是这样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能够去想到我们过去是什么样的人，然而现今却成为什么样的人。我们过去可能在患难当中、困苦里面，我们过去可能是在一些不好的状态里，然而上帝把我们现在带进到这个地方来。我们的祖先可能过去是在一个不好的环境当中，但是现在因着努力能够有所收获，我们现在成为这样的人。我们有没有去想到应当向上帝献上感谢跟感恩？这个以色列人他说，我们的祖先是一个将亡的亚兰人。各位知道将亡的意思是什么？知道吗？亚兰人我们知道他是在这个中东这一块的，但是将亡的意思是什么？他没有后代。亚伯拉罕没有后代，他本来搬家到这个迦南地，搬家到埃及去的时候没有后代，他家里面带很多家当，但是没有后代。各位知道，如果没有后代，在当时来说，就等于你什么都没有了，你可能就是一个你的生命完了之后，你没有后人可以接，你就所有的财产尽皆散去。你没有任何可以依靠的，所以他说我们的祖先是一个将亡的亚兰人。
但是上帝还给他存留这些。他们继续的再去回溯到过去的时候，他说我们变成一个强大的民族的时候，但是我们却是在埃及做苦工，我们在埃及过劳工的生活，做奴隶的生活，但是上帝把我们拯救出来。我们来看第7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7节，一起念来。于是我们哀求耶和华我们列祖的上帝，耶和华听见我们的声音，看见我们所受的困苦、劳碌、欺压。亲爱的弟兄姐妹，没有任何一个国家会希望自己的劳动力消失，会希望自己赚钱的工具不见了。没有政治立场，但是不要误会啊。可是各位知道，为什么美国人现在开始都希望人家大量的投资他，都希望人家把钱汇到美国去，然后投资在那个地方？他们想要越来越强大，不会有美国人会去想说，我要把钱送去到国外去，越来越少了。为什么？大家都希望自己过得好就好，不要去管别人，别人受苦是他家的事。亲爱的弟兄姐妹，埃及人他们那时候就是这样的一个想法，他们认为我的劳动力不准出去到外面去，这些是我的。以色列人，你不能够吭声，因为你是帮我赚钱的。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他说我们的列祖哀求，上帝听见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听见了以色列人的祷告，上帝听见以色列人的哀求，他们回溯过去，上帝听到了祷告，所以我们才能够回到现在我们所在的地方。所以圣经里面常常说，耶和华用他大能的手把以色列人从为奴之家领出来，这是上帝的工作。如果不是上帝的工作，没有一个以色列人可以轻易的从埃及里面走出来。耶和华用他大能的手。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常常会去感谢，原来我过去我可能如果是这样，我一直永远都是这样，然而上帝把我从那样的情况里面救出来，上帝把我从为奴之家救出来，我现在才能够有这样的一个情况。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常常去思想，过去上帝是怎么带领你，然后现在又怎么样带领你到现在这个丰盛之地，让你可以领受上帝的恩典，让你可以得到上帝的祝福。很多人以为说这是我的努力，这是我自己的作为，很多人忘记说努力也不一定会成功的。各位知道有一个很有名的人讲过一句话，他说1分耕耘1分收获，对不对？好，可是我相信我们长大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你就会发现1分耕耘不见得有1分收获，10分的耕耘搞不好连1分都没有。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能够有，那是什么？那是上帝的恩典。很多时候有可能你投资错了，有可能你做错了决定，有可能你方向错了，你也努力了，但是却得到的是相反的结果。以前有一个很有趣的故事，就是各位知道我们现在棒球，台湾是我们的国球，国家的这个运动。好，可是各位知道，曾经有过一次比赛的时候，你知道打赢的时候千万不要骄傲，知道吗？好，有一个这个打击者，他轰了一个全垒打，好棒哦！哇，球飞过去，你知道他从哪边跑，知道吗？他从那个3垒、2垒跑回1垒，然后回到自己的本垒，结果那1分就应该跑哪边？1垒、2垒、3垒回来，对不对？结果他跑哪里？往回跑，3垒、2垒、1垒就回来了。那1分就，你花了很大的时间努力了，但是回来变成什么？方向不对了。亲爱的弟兄姐妹，努力了不见得是有用的。好，所以当你能够有这些丰富的时候，要感谢上帝。我们来看第9节的地方，我们一起念第9节，一起念来。将我们领进这地方，把流奶与蜜之地赐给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人他发现上帝把我们带回到这个地方来，我们不再像过去那么受苦了。以前我们是在埃及为奴之家，现在我们在的是流奶与蜜之地。我们有固定的收入，我们有固定的生活，我们能够安居在这个地方，不再像过去一样是打工仔了，
不再像过去一样只是帮人家工作的，我们可以做自己的主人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回想过去我是什么样的人，而现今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尼托生讲一个很好的话，他说什么？他说没有主的保护，我们就没有一个地方是平安的；但是有主的保护，每一个地方都是平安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当你在看每一个地方好像都不平安的时候，好像都不安全的时候，如果你忘记了我们应当在主里面，当你还一直以为是我自己可以做些什么的时候，那就没有平安。很多人常常抱怨说：“哎呀，台湾没有平安，因为对面很强大啊！台湾没有平安，哎，你看这边工作生活这么难处。”亲爱的弟兄姐妹，每一个地方全地都一样。如果你有上帝同在，没有一个地方不平安。但是如果你不让上帝跟你在一起，你有很多地方都是不平安的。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每一个地方有神同在的地方都是平安的地方。好，所以第10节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当他要祷告结束的时候，他要做些什么样的事情？第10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第10节，一起念来。耶和华，现在我把你所赐给我地上出熟的土产奉了来，随后你要把筐子放在耶和华你上帝面前，向耶和华你的上帝下拜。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献完这一些礼物的时候，你献完出熟的果子之后，你献完这些最好的礼物之后，他说你要向耶和华你的上帝下拜。各位如果还有印象，2个礼拜前圣光神学院的老师那个邱道圣牧师他曾经讲过这样的一个比喻，还记得吗？有2个女人，有一个人是献2块钱，有一个人是献一个玉瓶的香膏。他说2块钱等于我们现在台币25块。那一瓶的玉瓶的香膏，它的价值是一个工人1年的薪资。如果以我们现在来看，将近大概40万或50万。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用价值来看的话，当然是那个玉瓶是比较贵的，25块的台币能够买些什么？然而上帝却说，这个人所献上的是所有的，所以上帝悦纳这个2块钱的奉献。当然，上帝也悦纳那个玉瓶的奉献。可是，各位如果有注意到，修道圣牧师说，那个妇人，当他把玉瓶香膏打破，淋在耶稣的身上，还在脚上的时候，他是跪下来擦耶稣的脚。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你奉献很多的时候，当你献出熟的果子的时候，你是不是像这个人献在上帝面前一样？他是向上帝下拜，而不是站起来说：“你看，我奉献的很多，这里都是我奉献的，这个房子是我奉献的，椅子是我奉献的，这个车子是我奉献的。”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在奉献之后，仍然谦卑的在上帝的面前向上帝献上感谢跟感恩？还是觉得这一切你看都是我的？讲一讲，有没有觉得很像谁在讲话？有没有？魔鬼是不是这样告诉耶稣说：“你看，这一切都是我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离上帝越远，我们就离罪恶、离世界、离魔鬼越来越近。但是，当我们离上帝越近的时候，你就离那个恶者越来越远。好，所以也许成功的路，也许能够有安稳的路，能够有很好的路，也许是缓慢的，但是在缓慢当中都有上帝的祝福跟恩典。也许你在以前过去的时代，你所能够献上的只有这些，然而当现在当你能够有这些安稳的生活的时候，也许你可以献得更多，但是不要忘记那个初心，那个最早奉献的心。记得刚刚讲出熟的果子，不是只有你献的礼物，包括你的心也是最早开始的那样的心态。上帝帮助我们，恩典的路慢慢当中也有祝福。然后上帝给我们之后，让我们要记得，不是只有给我们
我们回应给上帝，还要记得有一些人是上帝要给我们有机会跟他们做分享的。我们来看一下最后这一节，非常非常的好。当你拥有丰富的时候，你要记得做些什么？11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11节，一起念来。你和利未人，并在你们中间寄居的，要因耶和华你上帝所赐你和你家的一切福分欢乐。亲爱的弟兄姐妹，那是什么？那叫分享。我有很多的时候，上帝给我很多祝福的时候，我给上帝，我同时也要跟这些人分享。他说利未人还有什么寄居在你当中的，寄居在你们当中的。台语堂里面这一句话，台语圣经叫做寄卡诶，知道寄卡是什么意思吗？就是他是寄住在你的家，寄住在你所在的地方，寄住在你的环境当中的这些人，他可能是别国人，他可能是另外一个地方来打工工作的人。他说你们中间寄居的，他说你要和利未人，当然就是跟祭司跟这个服侍上帝的人一起来分享，还有跟谁？跟这些寄居的人。圣经里面以色列人常常被提醒，他说你们过去是寄居在埃及，你们过去是曾经在埃及当作寄居的，所以你们要记得，当你出来之后，当你成为这样的丰富的时候，你要恩待那些在你们当中寄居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成为丰富有余的时候，要记得有人在我们当中是寄居的，我们需要恩待他们。以前我们在马祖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教会的姐妹，她常常接待一些去那边当兵的阿兵哥，去她家里面吃饭，招待他们，或是为他们奉献，为他们祷告。那很多人就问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她说，因为我的孩子可能有一天也会到别的地方去当兵工作，或是去做其他的事情，我也希望有人这样恩待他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记得恩待那个在我们当中寄居的人。所以真正的福不是我们享受多少领受多少，而是我们懂得去分享，去跟人来分享，是我们生命当中有耶稣同在，有上帝同在的那样的福分。所以上帝帮助我们，当上帝主动给我们丰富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以认识上帝成为我们最大的财富，然后并且与人分享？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成为一个能够与人分享的人，让我们除了领受祝福，我们也可以成为祝福别人的人。好，所以今天的经文给我们几个提醒。第一个，敬拜是为了回应上帝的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来这边敬拜，来做礼拜，来敬拜上帝，为的是什么？为了要回应上帝的爱。不是因为你今天能够来这边，能够当大官做大事，不是的，是要回应上帝的爱。所以当我们开始对上帝的事情没有感觉的时候，各位知道华语有句话讲叫做无感，知道吗？没有感觉的时候，你对敬拜上帝没有感觉，你对上帝的爱没有感觉，你对于上帝是无感的，那么你会渐渐的在属灵的事上麻木了，你不会有感觉。有没有看过那个广告？有没有那个小女生压到阿嬷的脚的时候，阿嬷你为什么没有感觉？因为她麻掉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心是不是也是麻木的？所以当你忙到一个程度，包括我们的服事也是一样。如果你说我都忙着写作业，我忙着写绿本、写红本，然后我这个读经、祷告，然后聚会，这些好忙好忙啊，但我没有时间安静下来的时候，那么我们真的是太忙了。请记得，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取代你跟上帝之间的那个时间。让我们好好的来珍惜那样的时间，不要让这些外在的事情成为你的阻碍，即使它是用属灵的名称来做的。好，第二个，服事是为了什么呀？是为了回应上帝的爱。亲爱的弟兄姐妹，你来教会里面服事跟侍奉，为了什么？为了上帝爱你，因此你要回应上帝的爱，不是为了我要来这边得好名声，我要来这边得到人家的肯定跟称赞，或是得到人家对我的一个赞美。服事是为了回应上帝的爱，所以上帝不是在乎我们给他多少，而是在乎我们留下了什么。
很多时候我们常常希望别人肯定跟称赞，以至于我们去做这事，而不是真的我为了主的缘故。上帝帮助我们，服事是为了上帝的爱。所以包括清教徒，他们也常常认为这样，所有一切所得到的回馈、回应，这些都是上帝的恩典。所以我们要常常记得，我们所领受的全然是上帝的恩典，应当献上感谢和感恩。我们现在的人不太容易去感谢跟感恩，我们常常都会只有把关注点放在自己的身上。有一次我去伊甸基金会去当他们的讲员，去带他们的传导。那在当中，我就跟这些的社工、跟这些的服务人员讲这个事情。我说：“亲爱的同工们，如果你早上来工作上班的时候，你要为你的同事祷告。”你要为你的同伴祷告，你要为你的工作伙伴祷告，希望他可以成功。很多人说，为什么不是先祝福自己成功，而是要祝福别人成功？我说，如果你祝福别人成功的话，你知道你身边的这个工作人员，当他成功的时候，他不会这个干扰你的工作，而且第一个，他如果身体不舒服，他不能来的时候，或是他有事情请事假的时候，你知道他的工作会变成谁的吗？变成你的。所以最好的方式就是什么？他身体健康，他一切都美好，祝福他强健，他可以完成他的工作，那我就只好做我的工作就好了。如果今天他不顺利，你的同事不顺利的时候，变成什么？变成你就要承担他的工作了。所以最好是什么？祝福你的同事成功。当你的同事成功了，当你身边的伙伴成功了，那么你很自然的，你也是成功的。如果你是咒诅他，你看那个做的比我好，长官都喜欢他，希望他今天那个出个包。各位知道他出了包之后，谁接他的工作，知道吗？就是你可能就要接他的工作。所以最好是祝福你身边的人，让他们都能够成功。所以用盼望撒种，信心施肥，用爱心来浇灌，将用喜乐来收成。不要去担心，不要去害怕说别人做的可能比我好，别人做的比我多，别人做的比我更美好。我们的服事不是为了被别人看见，而是上帝要看见。上帝，我真心的把我一切的我所做的献上。第三个，奉献是为了回应上帝的爱，所以刚刚特别提到出熟的果子。亲爱的弟兄姐妹，出熟的果子，你的最好献在什么地方？有没有在上帝的面前？还是我把次好的给上帝，我把最好的留给这个自己的享乐来使用？上帝在乎的不是给的数目，而是我们的心。所以没有对上帝感恩，11奉献也只是一个宗教行为而已。我们等一下就会有奉献。当你在奉献的时候，请记得把你的心献上。无论我们奉献多少的钱，把我们的心献上，不是那个刚刚提到那个嗟来食，take 讲，不用这样子，让我们真心的献上。无论我们献上的是2块钱，或者是玉瓶香膏那么多的钱，当我们献上的时候，都是感恩，跟着感恩一起献上的。所以当上帝给我们提升我们的金钱跟我们的收入的时候，让我们记得不是只有提升我们的生活，也要提升我们慷慨跟这样奉献的这样的心智。上帝帮助我们把最好的出熟的果子献在上帝的面前。所以不管是白天或黑夜，上帝的祝福永远不改变。当上帝祝福我们的时候，要记得我们是谁，我们应当怎么样回应上帝的恩典。愿上帝来带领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帮助我们。我们常常会忘记自己是谁，我们常常会忘记你的恩典。但是谢谢你给我们有再一次的机会，谢谢你常常给我们有恩典，再一次的恩典。即使我们可能会忘记上帝的恩典，有时候我们可能会甚至不相信上帝的恩典。然而主，你并没有违背你自己。你告诉我们说，我们纵然失信，然而你是可信的，因为你没有背乎你自己，你不会违背你自己。谢谢你，愿你恩待我们。当我们得到丰富的时候，也让我们能够记得向你献上感谢跟感恩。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我们谢谢陈牧师，透过今天的主题提醒我们是谁，并且不要忘记我们跟上帝的约，因为只有我们记得上帝，上帝才不会忘记我们。
我们一起起立，用回应诗歌来赞美回应神对我们的爱。今天的回应诗歌在新灵粮诗选478首，信靠顺服。我与救主同行，在主福音光中，何等荣耀照亮我路程。只要听主命令，主必与我同行，信靠顺服着主必同行，信靠顺服，此外并无别路。若要得主你喜乐，唯有信靠顺服，没有阴影黑暗，没有迷雾弥漫。我主笑容是浓雾消散，没有疑惑畏惧，没有叹息忧虑，信靠顺服着主必怜恤，信靠顺服，此外并无别路。若要得主你喜乐，唯有信靠顺服，为主背负重担，为主遭受患难，一切辛劳主必封偿还。倘遇困失悲苦，或经释迦痛苦，信靠顺服着主必赐福，信靠顺服，此外并无别路。若要得主你喜乐，唯有信靠顺服，除非我将一切奉献救主脚前，否则难知主慈爱丰满。因主一切恩惠，一切喜乐荣美，信靠顺服着爱我全备，信靠顺服，此外并无别路。若要得主你喜乐，唯有信靠顺服。顺抱愿在主脚前，向主恩义甘甜，愿行天路跟随主身边。他吩咐即听命，他差遣就遵行，信靠顺服着总不由己，信靠顺服，此外并无别路。若要得主你喜乐，唯有信靠顺服。我们仍然站立，就要开始今天的奉献，请大家预备心，恭敬以金钱奉献来表达对上帝的感恩。我们请诗献的同工到台前来。好，请坐下。
弟兄姊妹，请坐。今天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教会的朋友？接下来我们问安差遣，我们一起唱《我们成为一家人》。唱完第一次之后，我们可以起立拱手问安。好，我们请回到座位上。接下来有一些教会的消息，我们来简单看一下。下周的主日3月16号，我们的华语堂的讲员，我们邀请曾经在我们本堂服侍的潘辉珍传道分享信息，也请为潘传道前来分享，来祷告。3月15号就是星期六上午9点30分，南部教区将会借我们本堂开教区会议。也邀请我们本堂的牧者，还有教会的执事会主席、联谊会代表等等来参加。当天也会邀请福音传的宣教士来分享信息，也请教区开会，为教区开会这个事情来顺利祷告。从3月5号上个星期三圣灰日开始，我们教会就进入了40天的大斋期。我们也邀请弟兄姐妹，如果身体许可，除主日之外，用1天1餐禁食的方式作为大斋期节期的纪念，一直到4月18号，一共40天。教会也在4月18日星期五7点半举办受难日的祷告会，我们也邀请弟兄姐妹预备心来参加。那原本4月17号星期四祷告会，我们会并入受难日的祷告会一起举行。教会将在4月20日复活主日预备受洗及转入礼，有意愿受洗加入本会或转会及入本会者，请向办公室报名。牧师会从3月9日
主日之后会在205教室来上洗礼前的课程以及认识本会的基本课程。教会的成人主日学从今天开始开课，新的一季啊。那欢迎弟兄姐妹入班来学习。我们这一次的成人主日学有开2班，一个是雅各书、提多书，是由周雄老师以及贺兆鼎老师在6楼的大厅教室举行。另外一班是路加福音，由赵少文以及谢慧玲老师，还有杨伟祥老师在2楼的201教室举行。同时，教会的制服艺人学院将于3月17日，也就是星期一，开始陆续开课，也欢迎弟兄姐妹来参加课程，或成为班级福音的班长。相关的内容讯息，我们请洽教会的石兆英社区干事。同时呢，教会的绿本门徒课程会在3月22日星期六9点半开始第1课，也请为长达9个月的门徒学习来祷告。我们教会的韩国旅游团将于3月31到4月4日由我们邵文弟兄带团出发，那也请为团员参访的出入平安祷告。同时，今年我们的教会是60周年了，所以进入60周年的主题成为祝福，充满希望来祷告，为我们教会有良好的信仰传承，进入新一季的盼望。特别是今年的6月22主日上午举办60周年的堂庆，也欢迎弟兄姐妹能够提供过去在教会这边的照片、文章或者是影片、贺词等等资料，交给教会来做文书手册制作使用。我们收件的期限会到4月底。我们也为我们教会60周年纪念礼拜来代祷以及奉献。同时，我们也为教会的复兴来守望，邀请弟兄姐妹实体来参加每个星期四晚上7点半的查经祷告会，为我们教会的各项事工来关心祷告。同时，3月份的执事会议记录，还有2月份的收支表已经张贴在公布栏上面，请弟兄姐妹关心并祷告。最后，产业部门的消息呢，就是我们教会的楼梯间，从4楼一直到地下室那个照明的这个部分呢，都已经更换为自动的感应，自动的感应，所以不需要再开启，不需要再去开启楼梯的那个照明开关，也请各位弟兄姐妹知道这个事情。其他的肢体消息，请各位弟兄姐妹参照我们的周报，我不一一的再报告。但是就是提醒最近的这个气候多变，请所有弟兄姐妹呢要注意保暖以及天气的变化。而且最近这种流感的高峰那个感染的人蛮多的，到医院里面看都是在排队，所以也请弟兄姐妹要特别注意自己身体的防护，并且为确诊者以及弟兄姐妹的身体治疗还有复原祷告。好，我们起立，同诵3一颂。普天之下，万国闻名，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我们请陈牧师为我们做祝福祷告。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
慈悲怜悯的天父，谢谢你这样的爱我们，让我们在你丰盛的恩典当中进入荣美之地。愿你恩待我们，让我们承蒙祝福，我们也能够成为祝福别人的人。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门颂。请坐。我们在订阅中结束今天的主日崇拜。也在订阅中，请为今天的肢体消息还有教会事工来代祷。我们在周报上主日信息的默想，也请大家参阅。如果有在病痛中忧伤的弟兄姐妹，欢迎你来电，牧师会为我们祷告。